这个画面绝对是钓鱼佬的终极梦想。为了钓鱼，我把家搬到了这个崖壁之下，并且正在打造属于我一个人的世界。当城市的喧嚣彻底被隔绝，当地图上再也找不到这里的名字，我踏入了这片早已被遗忘的土地，一片充满未知的领域，一场我与荒野的博弈，与自然共舞，与万物共存。欢迎来到我的世界。那好，兄弟们，今天我们无论如何也要把那个雨棚给解决了，不然我那个躲在那个洞里面太难受了。干活之前还有一个更重要的事情，那就是我老婆她现在过来查我岗了，因为我这个地方她没有信号，她打我电话也打不通，打我微信我也回不了，她以为我出去干了什么她见不得人的事情。现在她已经到码头了，我们赶紧去会会她 ，Let's go， 走。哎，老婆，你这次过来没跟我打招呼啊？哎，等一下，先等一下，先等一下。没有，那个你这次过来没打招呼啊？怎么？为什么没上次打招呼？我来耍几天？耍几天啊？再耍几天，下次要打招呼。你这个突然来，我一点防备都没有。现在那我们进去吧，好吧？好。进去，今天晚上住哪里？但是也不知道。就先进去啊！肉要放起好。这里就是我们的家了啊，老婆，看怎么样？家徒四壁。是的，你没有看错，就是家徒四壁。进去参观一下，走。睡这里吗？对啊，就睡这里啊。晚上我被子在那里晾着的，今天晚上我们就睡这里。不行。那怎么搞？在车上才拿帐篷啊！等一会儿，我们先干活，先把这个雨棚给搞起来，然后我就去车上拿帐篷，我们今晚在这外面搭帐篷 ，O 不 OK？OK， 好，开干！啊，好，兄弟们，今天我们就要迎来我们的史诗级难度，就这上面这个顶棚，今天我们就把它搞定了，开战！
看兄弟们，这个房子经过我们两个的完美配合，不说严丝合缝，但它至少不漏雨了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这个时候我们是不是应该睡觉了？好吧？睡啥子觉？去钓鱼，我想吃鱼。那个鱼有什么好吃的？真的是。我想吃鱼，走。走，去钓鱼，兄弟们 ，Let's go。呀，对的这么好。你看这个水，我跟你讲，这个水都是蓝色的，看到没有？我们今天就在这里钓 ，O 不 OK？ 好。慢点。老婆，我们发财了！今天你看它下面好多鱼，看老婆，你看，我去的水下面全是鱼啊！哎呀，还有金鱼！我的个天呐，你看密密麻麻的，哇！直接钓啊！今天发财了，老婆！哎呀，开始。四川都没有这种鱼，这个叫罗非，知道吧？土鲫鱼，小心点，慢点啊，打水慢点。哎呦，完了，快！非洲鲫鱼，知道吗？放进去啊！今天晚上我跟你讲，有的吃了。进去吧，来了，大的，这个罗非大兄弟，哇，这得有半斤了，老婆，你看大不大？又钓到了一个北盘江的，高不高兴？今天来，给里头，来了，大的，快点，老婆，快，好大这个鱼，完了，来了！我天哪！哇，脱钩了！我现在用一根古麦竿来钓大的，我老婆用一根小竿子钓小的，这个大小通杀，今天开整！我的天哪，他居然中鱼了！又来了，老婆！这个可以！什么鱼？别急，冲了，开！这可以！哎呀，猪嘴鱼好大一条！来，抄进来，快！可你看这个鱼，这还有条鱼，这个鱼好漂亮！哇塞，这个猪嘴鱼有点大，老婆，你看，哇！吃一顿了，这个鱼有点大呀，这个猪嘴鱼，你看这个嘴巴好不好看？来了，老婆，不大，看到没？看到鱼没有？好了，快！抄鱼啊！这什么鱼？看一下。吃的玉米，这叫刺尾吧？这个啥子鱼？这叫刺尾，我们四川没有的。可以，来把它装到鱼库里面。一大条刺尾，大概有半斤的样子啊。走你！来，中了，老婆，又中了！哇，今天不得了啊，兄弟们！这什么鱼？兄弟们，小的，哎呦！来，哎呀，今天可以啊，太爽了！这什么刺尾，老婆，好不好吃啊？这个鱼？这肯定好吃啊，溪流鱼啊，这是。又一条大刺尾，大概又是半斤的样子。今天就差不多了，回去做鱼吧。好吧。啊，走，回去做鱼去。一条，可以吧？又是一条大刺尾，呦，这个鱼是最好的一条鱼，猪嘴鱼，好大只猪嘴鱼，我从来没钓过这么大的猪嘴鱼，第一次啊！你都是好货啊，兄弟们都是好货，来看一下，来，兄弟们，
我跟你讲，那个跟着有钓技的人，他永远不可能缺鱼吃，知道吧？就今天这点鱼，兄弟们看一下，我就略施了一点钓技，就搞起来了啊，完全够我们两个吃了，是吧？今天是你做饭还是我做饭？我做吧，我就来。你做啊？那兄弟们今天就看看四川女人做的麻辣鱼，好吗？好。开整。推开世界的门，来，你是站在行不行？我给你这边。捧着一颗不懂计较的认真，缓缓你的眼睛，这无畏的青春。左手的你呀，右手的你呀，只记得画一场，世界本该是你醒来的模样。左眼的悲伤，右眼的倔强，看起来都一样。原来你就是我自负的胆量。推开世界的门，哇，这个鱼不得了啊，兄弟们，来尝一下！我的个天哪，这猪嘴鱼啊，这是这么大的猪嘴鱼，兄弟们吃过没有？来，兄弟们先吃，有点烫啊，兄弟们小心点，有点烫。来，谢谢。闻着好香，真的好香。要不要吃丸子嘞？抓老狗啊！这味道有点辣，但是味道还是那个味道，还是当初那个味道，没有变，好不好？要吃猪嘛你？可以。我给你煮顿饭。这老婆做的饭就是香，各位大哥，哎呀，菜都是香的，受不了了。做完饭我们干什么？回家啊！太早了吧，天都没黑就睡觉啊。舒服。我这条鱼，我太香了，这个刺猬，北盘江的大刺猬，兄弟们来搞一只，哇！那兄弟们有了帐篷以后啊，我们再也不用担心那些蚊子啊、老鼠什么的了。今天晚上就能睡个好觉了，太难了。我现在去捡点柴，晚上我们烤火。捡啥子菜不吃？休息啦。这么早？休息啦。太早了吧？这太早了吧？